我觉得你别演这个哽咽，不要哽咽，一点都不要。都带那么多回来，我送都送不出去。不用有这个感觉去秀一句，不好吃的食物。那你这个跳的稍微硬气一点，而且你也得抱怨一点，要是动起来是。好。知道，孩子是我的底线，无论是学生还是老人。别吃了。别吃了，行吗？这么多年这酸菜还没吃够啊！状态是对的，最后这个状态是对的，只有所有的你的馅儿就断了。你别吃了，你吃了这么多年还没吃够啊！什么新年了，带这么多酸菜回来，我送都送不出去。冰箱里的酸菜，我问你，冰箱里的酸菜呢？别认识。